Hello， 大家好，我是某某无线。今天呢，我们来修两台机器啊。这个呢是一个4网口的小主机啊，是之前网友送给我的。最近呢没有路由器用了，我打算把它修好，然后拿来用。这个呢是一个小米的 AX3600路由器啊，这个其实不是维修的，是升级1G 的内存啊。我们先来修这个小主机好了。这个小主机的情况呢，我在之前的视频里有说过，它应该就是 CPU 坏了。可以看到，我现在来插电。可以看到电流呢卡住不动啊，按开关机键没有任何反应。OK， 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指示灯是亮的，但是这种小主机上面的指示灯呢，其实亮不亮它并不代表什么含义吧，可以说没有什么太大的参考价值。接下来呢，我先把这个小主机拆开。OK， 主板呢我已经拆出来了，我先把电池给它拆掉啊。OK， 好的，接下来呢，我先把 CPU 拆下来哈。OK，CPU 呢我已经拆下来了，现在呢趁热赶紧把焊盘给它清理干净哈。吸气带啊，吸气带，用吸气带给它吸干净。OK， 焊盘呢我已经清理干净了。CPU 呢，我准备了一个 N2807 的 CPU 啊，因为 G1900 的 CPU 太贵了，专门买一个 CPU 的话也并不划算的。手里边刚好有一个 N2807 的 CPU， 就把这个换上去就行啊。这个 CPU 的性能应该跟那个 G1800 差不太多啊，但是呢，作为路由器来说的话，肯定是完全够用了。接下来呢，让我花点时间把这个 CPU 给它干上去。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猫，最近呢，它经常蹲在门口，有的时候开门的话，一不小心呢，它就溜出去了。上次的话，我就看见它溜出去了，还好它没跑太远，我又给它抓回来了。所以呢，我给它买了一个脖圈，然后搞了一个 AirTag 给它装上去，这样的话，起码来说可以有一个定位的效果。万一跑出去的话，这个找到它的概率能增加一点点啊。现在还在睡觉呢。这个猫绝育了以后，到现在不到1个月时间吧，已经长了1斤多了。它现在有大概8斤，有8斤的重量。作为一个猫，8斤的重量还是比较重了啊。它是一个母猫，公猫的话应该可以长到10多斤哈。我前天去买了个老母鸡回来炖鸡吃啊，那个老母鸡才6斤了，这家伙就长到8斤了。现在抱它抱的好重啊。好，你睡觉吧。好了，等它冷却一下，我先去吃饭。吃完饭的话，我们再来见证奇迹。好了，现在呢已经吃完饭了，成效如何呢？我们来先把这个贴的这个铝箔纸给它拆掉啊。接下来呢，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我们来插电看一下。插电，可以看到成功点亮。在上期的视频里呢，有的网友说那个小主机的 CPU 可能是好的，内存的话肯定是坏了。其实后来呢，我把那个 CPU 呢又重新支了一下球，装到这个上面试了一下，发现呢还是点不亮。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主板呢是一个19伏的供电，所以这个电压要调的高一点，调到14伏就差不多了。插电，开机。可
可以看到电流呢跑到0.25上不去了，显示器呢没有任何的信号输出啊。当时呢试了以后点不亮，就给它打了一个叉的标记，证明这个 CPU 是挂逼的。这种集成了南桥的 CPU 呢都是比较脆弱的，稍有风吹草动呢整个全部带走。如果是那种桥是独立的南桥那种的话，一般来说桥坏的可能性比较大，桥呢就替 CPU 挡了一个雷啊。接下来呢，来搞这个 A-3600啊，这个机器呢我已经测试过了，是可以正常开机的，有 WiFi 信号。接下来呢，我就先把这个散热片拆掉哈。OK， 在拆这个散热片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的拆啊，因为这个板子是比较长的，有可能上面的这个散热的这个硅脂的垫子粘的比较紧啊，蛮力拆的话呢，容易损坏主板。接下来呢，我先把这个闪存芯片拆掉啊，写好数据，测试好没问题，然后再换这个内存颗粒啊，要不然的话，换完内存颗粒的话，再写这个芯片其实也可以啊，但是我习惯这样子哈。OK。来给芯片先写一下数据哈。好了，现在呢，把芯片焊回去啊。OK。接下来呢，来插电看一下能不能正常的启动啊。插电，可以看到已经正常启动了。这边的内存呢是1G，但是这个1G呢是虚假的，因为还没有换内存颗粒哈。好了，接下来呢我们就不先往下看了，直接换内存颗粒。第一步呢，先把这个屏蔽盖给它打开哈。可以看到这个芯片呢就是内存颗粒，我们先把它拆下来。OK， 趁热把这个焊盘给它清理一下。好了，搞定。芯片呢，我这边已经准备好了，现在呢，把这个1G 的芯片给它装上去。OK， 好了，内存颗粒呢现在已经换好了，成效如何呢？我们来通电看一下。插电，可以看到现在呢已经成功启动了。好了，可以看到路由器呢现在呢已经成功启动了，这个内存呢现在已经是1G 的内存了。然后来看一下。可以看到现在呢已经是大分区，然后我们来打开网页看一下，打开百度。哎呦，什么情况？这个网线没插呀。OK， 可以看到我现在呢已经把之前的交换机加那个路由器呢已经换成这个4口的软路由了。现在的话，空间已经是节省多了啊，原来的话搞了一堆线不太方便。好了，现在呢再打开网页 ，OK， 这网页呢成功打开啊。我现在拿手机来搜一下这个设备的 WiFi， 可以看到这个设备是3个 OpenWRT 的信号啊。来看一下，可以看到这3个 OpenWRT 的信号呢是这个设备的 WiFi 哈。机器呢已经刷好了 Boost 的这个 U-Boot 啊，然后呢我们来进入这个 Boot 界面来看一下。首先呢，把这个 W 口的网线给拔掉，然后那个按着复位键不放，插电，保持个7、8秒钟的时间吧。然后电脑的话设置成这个固定的 IP 地址啊，我们来看一下，把它设置成固定的 IP 地址，比如说196.168.1.10啊，设置一下，然后
们再来打开这个 IP 地址，可以看到现在呢已经成功进入到不死的界面啊。这个界面的话呢，其实比较简陋，就只能上传这个固件去恢复系统啊。一般来说呢，不要去刻意的就因为有了这个不死就刻意的使劲的刷机折腾，因为这种 NAND 的闪存呢还是比较容易出现坏块的。如果频繁刷机的话，很可能会导致坏块数量产生坏块啊，坏块数量增加。坏块数量多的话呢，就没办法了，就只能那个换芯片了，要不然的话你刷进去以后，可能它也不能正常启动了，因为尽管这个闪存里边有个别的坏区呢，它是可以自动屏蔽掉的，但如果这个坏区太多的话，或者刚好在关键部位的话，它可能就启动不了了。好了，那么本期的视频呢就拍摄到这里，感谢大家的观看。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欢迎大家点赞并关注，这样的话就不会错过的每期视频了。如果大家有笔记本显卡需要维修，欢迎大家联系我，我是某某无线，我们下期再见，拜拜。